是要跨，方可以忘形地自責。台詞能學到嗎？盡情入戲，轉個口吻談話。如無人見過他，怎麼去扮才靈魂亦似他？完全沒通知，一開機便開拍，但沒有揣摩得清楚，唯有演吧。先分不到真假，我在台上完全做了他。同時又發機身抽身，但許可嗎？投入了虛假的身份，唯有演吧。望真心裏的他，我在台上奇情又似真。